年前，我们29位同学升上2年级后，就成了同班同学，大家一起度过了5个寒暑。期间值得回味的事实在是太多了。2年级时，我们进行跨学科表演，又唱又跳的。哎，我还记得那首歌，我相信我就是我，我相信明天，我相信青春没有地平线。3、4年级，男生兴起玩飞镖游戏，一到小溪，他们就进行飞镖大战。5年级时，蔡文仙同学为我们全班同学折了属于自己的小鸡。6年级时，我们这群小学鸡就组成了鸡军团。6年级时，蔡新南同学更出版了鸡军团刊物呢。虽然大家都很留念小学的生活，但现在我们要各奔前程，是时候说再见了。希望大家在未来都能实现自己的梦想，不辜负校长、老师们对我们的教导。Thank you.
学，你们将是我们心中最美好的回忆。